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8月初10，以西结书34章16节安尼讲：失落的，我要找伊；受赶着的，我要带伊倒来；受伤的，我要包伊；破病的，我要医治伊；肚肥的、痒的，我要治灭伊，也要秉公扬市。三角来祈祷，伫逐样的境况中，有缘要看顾阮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至悬、至圣、至真、至善的全能上帝，你的名伫全地到这悬大，你的荣光遍满伫通世间，你的慈爱悬过诸天，你的信实达到强冲，你的应允永无改变。主啊！愿要谦卑的心来到你的面前，来献上阮的懊恼甲感谢。主啊！伫世间虽然有苦难，总是靠你，阮就要赢过一切。主啊！因为失落的，你要找伊；受赶着的，你要带伊回来；受伤的，你要包伊；破病的，你要医治伊；肚肥的、痒的，就是迄个家己骄傲的，你要治灭伊，也要秉公扬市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